大家好，今天要讲一下这个八代的这个 Intel 的 CPU， 因为最近出了这个主机版呢 ，B 版跟 H 的都已经出现了，就不用再买 Z 版了，所以我们很快来讲一下我们现在组这个八代的 CPU， Intel 八代 CPU， 有多么的适合来组这样的电脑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尽量就不用再组这个以前七代的。因为组起来呢不会比较便宜，不会比较便宜，所以当然我们就要组这个八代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马上来看，那我们要选 CPU， 一样我们用原价物来做示范。好，我们打开搜寻，然后把这个 Intel 选起来，然后1151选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看一下这个八代的这个现在目前状况。好，那你可以看一下八代现在的选择非常的多，非常的多。Pentium 的也有这个两核的，也很多了，也很多了。然后这个之前是 i3-8100， 现在多了一个8300，好，8300。然后在下面这里 i5-8400， 这是之前一阵子很多人组的，那现在也有这个8500跟8600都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以这个8600来看好了。好 ,8600。中高阶的这个游戏机，来 ,i5 的8600。好，那我们选好之后主机板，我们现在可以勾选一下一样。那一样，好，我们在选的时候我们要大主机板或者是中型的，好， 大主机板。那我假设我用大主机板来做示范。好 ,ATX 打勾。那我们要选主机板呢，我们就拉下来。以前我们这只有这个 Z370 可以选，最低大概在4000，大概4000，之前有3990，现在4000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还有比较低阶一点的这个主机板可以选啦，好像这个 H370 的，好 ,3990, 好，那它当然也没有到很便宜，好 ,3990。但是我们现在还有一个 B360 可以选。好，可以看一下这个价格，来到了3490，好，这个华硕的。好，那有人说那这样子有什么差别，好，那我们平常在使用或者是只有用一张显卡，好，只有用一张显卡啊，或者是没有其他特殊需求，好，没有其他特殊的扩充或者是需要超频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选这个 B 版就好了，好。那我们现在选好了，好 ,3490, 好 ,3490 而已，好，那我们现在的就降大概5600有了，好 ,5600 有。好，那这个 CPU 的选择也更多了，之前常常会没有货，好，现在货源应该是非常充足。好啦，那我们这个记忆体呢，如果我们的价钱有降下来，其实我们记忆体也可以上到 16G, 好，可以，如果钱够的话啦，可以上到 16G， 但是这个 8G 到 16G 就差了，价格差了蛮多的，价格差蛮多。那我们现在就以 16G 好来做这个例子。好，桌上型 DDR4 勾起来，然后常用的这个厂牌。好，那再来固态硬碟。好，固态硬碟有人讲到说这个容量的这个关系，那我们通常在玩游戏呢，通常会玩个几款游戏，你如果玩很多款的话，那麻烦你就可以选大一点的。有人讲到说有可能太小 ,128G 有可能太小，那你就可以选到这个 256G 的。好 ,256G 的。好，那假设我们今天选一个这个 ,256G 的这个 Intel 的。好，那选完之后再选一个这个硬碟，好，再选一个硬碟。头绪霸的啊 ,WD 的，好，都可以。黑标，好。那我的建议以往是可以选这个蓝标就可以了，好，蓝标就很好用了。好，再来这个显卡，好，显卡也是很重要的。好，中阶游戏机，那我们选一个这个1060的 6G 好了，好。这样子玩这个游戏呢，就非常的这个非常的好了。好，那这个用来玩游戏就已经非常的好了。目前的这个大作呢，基本上都是可以使用的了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的这个
机壳方面、哦、ATX 勾起来，因为我们选这个大的板子、哦、那常用的这个机壳、哦、这样比较快了、哦、好，那我们的 Power 呢，铜牌把它勾起来，铜牌勾起来，好，常用的厂牌你也可以勾了，好，然后我们的系统，好，我们的系统一样没有价格，没什么变动，价格没什么变动，好啦，那我们现在组起来的这个电脑大概落在这个37000块左右，好，37000块左右。那当然你可以降一点 CPU、哦、假设我们现在这个金钱呢不是很够、哦、那我们可以降一点、哦、假设我们要玩这个游戏嘛，所以我们显卡不能太差、哦、那我们显卡假设我们一定要用这个 6G 的，那我们其实可以配到这个 83,i3、哦、的8300也可以、哦、也可以，那这个价格就会落在这个35000块左右、哦、35000块左右。好啦，那今天介绍这个八代的这个CPU 呢，好，现在选择非常的多，好，现在选择非常的多，好，所以现在组呢是非常好的，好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价格，好，像这个 i5 的7600要价是6600，好，那你看一下我们的 i5 8600 6800，只多了200块，好，只多了200块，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在组呢不建议再组这个七代的，好，我们现在都组这个八代的这个主机为主，齁，好，那今天介绍这个八代的 CPU 呢就到这边啦，齁，希望大家可以如果有需要的话呢可以在下面留言，齁，或者是你自己组一个单子可以给我看。那我下面会有一些影片啊，像是这个 Power 的选择啊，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电脑相关的影片，你好可以在下面看一下。好，那我如果讲错的呢麻烦你不吝啬的指正啦、啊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也不吝啬跟我按个赞。好，那我今天介绍呢就到这里。那如果没有讲到呢，下面影片或者是说明会补充。好，那我们就到这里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